各位同学好，这段影片我们学习光合作用中的光能及吸收光能的色素。光合作用是维持地球生命系统极其重要的生化反应。大多数的生态系是利用绿色的生产者以光合作用截取太阳光的光能，转换为化学分子中的化学能。在生态系统能量流转的过程中，这些来自光合作用的能量会以各种形式，如热能等，逐渐的散逸，所以需要源源不断的光合作用来注入新的能量，生物才能够延续的繁殖。因此光合作用可说是生命系统中最重要的反应之一。光合作用所需要的光能来自太阳，太阳是一颗恒星，由气体组成，五分之四是氢气，可发出连续波长的太阳辐射，其中波长较长的太阳辐射频率比较小，能量也比较低，而波长较短的太阳辐射频率较大，能量也比较高。太阳辐射中只有可见光这一个波段能够用来进行光合作用。蓝绿菌、藻类跟植物是利用光合色素来吸收可见光的光能。在这段影片中，我们以绿色植物为例，来讨论绿色植物中光合色素与可见光的关系。可见光的波长从400纳米到700纳米，混合起来之后，以我们的肉眼来观察，会觉得太阳光是白光。使用三棱镜分光就可以得到红橙黄绿蓝靛紫等连续变化的光线分布。在这个连续光谱中，绿光被植物吸收的很少，红光及蓝光这两区段的波长的光是光合作用主要吸收的对象。叶绿体中的类囊体有光合色素与蛋白质形成的复合体镶嵌在膜上，这些脂溶性的色素可以区分为两类，叶绿素及类胡萝卜素。叶绿素有两类，叶绿素 A 与叶绿素 B， 这两种色素都具有共轭的环状系统，特征是单键与双键以上的共价键交替出现的现象。这些共价键中的拍电子会在所有相邻原子的P轨域中流通共用，而且电子可以吸收特定波长的光子，产生电子能阶的跃迁。共轭体系中的双键越多，可以吸收的波长就越长。在这个环状的共轭体系中央与镁离子结合，形成有颜色的错合物，强光、加热与酸碱都会破坏叶绿素。叶绿素被破坏之后，颜色就会跟着改变，因此我们加热煮菜，菜就容易变得黄黄的。两种叶绿素的差异很小，圈起来的地方便是它们的差异。类胡萝卜素有许多种，主要的有叶黄素与胡萝卜素。这两种色素的碳链中也有许多单键与双键交替出现的共轭体系，因此电子也可以吸光共振。在一个世纪之前，科学家英格曼使用水棉这种具有螺旋状叶绿体的丝状绿藻来进行光合作用的实验。他以三棱镜分光去照射水棉，并观察水棉周围耗气性的细菌分布的情况，发现在照射红光及照射蓝光的这两个部分，细菌的数量最多。现在看到打点的部分代表细菌分布的数目。这个结果说明了这两种光是进行光合作用的最佳波段，能够产生最多的氧气，所以周围细菌的数量较多。现在的植物生理学家则以各种不同波长的光能分别照射各种光合色素，借以得到吸收光谱。现在看到这条深绿色的线，
代表的是叶绿素 A 的吸收图谱，浅绿色的是叶绿素 B， 黑色虚线的部分是类胡萝卜素。下面的这张图则是各种波长色光进行光合作用的效率图谱，把上下图拿来比较，可以发现两种叶绿素主要吸收红光与蓝光，但最佳吸收峰略有不同。而类胡萝卜素主要吸收的是长波可见光，约450到500纳米，而且总合起来的吸收图谱大约与作用光谱是一致的。至于光合作用吸收光能之后的反应，我们留在后一段光反应的影片中进一步的仔细讨论，这个部分我们就先说到这里。